今天来开箱啄木鸟3代激光雕刻机。之前我有测评过2代啊，它非常适合家用。现在我们先来开箱。 这里就是包装类的全部物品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啄木鸟3代的主体，背后这里有一个排风扇，有一些 USB 和电源接口，这里也有2个按键，这个是提手，我们也可以手持进行雕刻。然后这里就是我们的激光雕刻头啊，它这个也叫场镜，是工业级的，雕刻精度非常的高。我们过会儿可以尝试一下。现在我们花1分钟时间将它简单安装一下。我们首先来安装这个电动支架，我们将底板与电动支架装到一起。 再将我们啄木鸟3代啊装到这个位置，直接拧底部这个螺丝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翻过来，使用自带的数据线将电动支架与啄木鸟3代的主机进行连接。随后我们接入电源，接入电源之后，主机和支架上的灯光都已经亮起了。然后我们可以长按这个按钮来控制我们主机进行升降。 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进行雕刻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我们再来对比一下激光啄木鸟2代，可以看到3代它整体都要大上一圈，但是整个机器的布局是完全一样的。而且2代专业版的配件呢，也可以给我们的3代使用。3代这一次主要升级了脉冲光纤，它是专门为雕刻金属和非透明塑料材质而生。虽然2代啊也可以雕刻一些金属，但是如果您想更好的雕刻金属以及塑料材质，那么3代将是更好的选择。随后我们来正式体验一下啄木鸟3代它雕刻金属和塑料材料有多强。 我们扫描说明书上的2维码，下载激光啄木鸟的 App， 然后我们打开手机的蓝牙，点击右上角的蓝牙连接。好，搜索到我们啄木鸟3代了，我们点击连接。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图片、选择拍照、选择创作以及素材。我们点击素材，这里有非常多的素材可以让我们进行雕刻。这里还有矢量的素材啊，我们也可以点击创作来自己设置一些文字，设置一些条形码，还有2维码，功能可以说是非常丰富的。这一点上和啄木鸟2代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首先来雕刻一下包装里附带的黑色塑料，我们将塑料啊放到我们的平台上面，然后我们拿出 App， 点击素材，在这里选择一个好看的图案。我个人觉得这个螃蟹还不错啊，选择这个螃蟹。可以看到3代对比2代啊，将分辨率提高到了4K， 这样我们可以雕刻更精细的效果。我们选择到4K， 宽度我这里设置60毫米，然后我们直接点击下一步。 图片数据处理中，请稍等，文件传输中。好，传输完成。这里我们可以选择材质啊，我们选择到塑料，点击确定。可以看到我们选择塑料之后，功率变成了40%。其实我们可以手动来调整这个功率啊。然后我们点击开始雷雕，这里提示啊，需要我们对焦距离是115毫米啊。我们可以使用测距尺来调整我们这个距离，达到115毫米，也可以使用3代啊最新推出的红光对焦测距。我们点一下这个地方的对焦按钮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出现了2个红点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红色的雕刻区域，我们被雕刻的物体啊就可以放在这个区域上，大概知道雕刻哪个位置。然后我们来微调这个电动支架的高度，将这2个红点碰到一起，就说明我们对焦是完成了。我们来一点一点调整。 好，可以看到2个红点呢变成了1个红点，说明我们调整的焦距是正确的，没有问题。之后我们再点击开始雷雕，点击确定，请确定激光工作区安全，然后我们戴好护目镜，接下来点击 Yes。 哇，经过5分钟的雕刻啊，我们这个4K 分辨率的螃蟹啊就雕刻完成了。来靠近看一下，真的太精细了吧，细节非常的精细啊。如果您想增加雕刻速度啊，我们只要将分辨率降低，速度就可以变得很快。我们现在来试一下雕刻我这一个 LED 补光灯。这个补光灯啊，平时我在拍摄的时候也经常会用到，用它来打光。我们在背后可以看到这里有非常好的雕刻区域。我们现在来尝试雕刻一下。这一次啊，我们就可以先对好焦，调好雕刻的位置，让这2个红点呢碰到一起。好，我们调焦完成。这时候我们来选择雕刻一个图片，我们选择图片，然后图片这里我们可以选择击扣的模式，也可以选择黑白画或者灰度画，还有印章。我觉得这个灰度画感觉就非常好看了。我们还可以调整一下它的对比度。好，没有问题之后，我们点击确定，点击继续。在这里我们还可以进行2次编辑，可以裁切、添加文字或者橡皮擦来擦除我们上面的内容。然后点击右上角的下一步。我们这一次啊就选择一个1K 分辨率了，宽度设置35毫米，然后点击下一步。好，还是选择的塑料材质，点击开始雷雕。 哇，只需要2分多钟啊，我们这个超复杂的一个图像啊就雕刻完成了，速度非常快啊，图像特别的清楚啊，而且它才是1K 分辨率哦。这样我的补光灯上啊就有了我的专属 logo 了，是不是很有趣呢？除了雕刻塑料，我们还可以雕刻金属。3代在雕刻金属上啊也有非常高的提升。我这里找来一把刀，如果您不好放的话，可以使用夹具来调整一下它的位置。这次雕刻金属啊，我们就不使用灰度画模式啊，我们这次选择击扣的模式，雕刻一个路径出来。雕刻尺寸啊，我这里设置到10毫米，点击下一步。我们将材质修改成不锈钢，点击开始雷雕。哇，只花了40多秒钟啊，就雕刻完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非常小啊，也成功的在我们刀上啊雕刻了一个图案。
我又用灰度画的模式啊，在刀的另一侧啊雕刻了一个。对比之前的这一个图案来说啊，灰度画这个要清楚一点点。毕竟这个刀啊是不锈钢材质，有点不明显，所以我拿出了 iPad， 我们在 iPad 上啊雕刻一个图案，看一下效果。如果我们要雕刻的物体啊不是很好放入这个平台，我们则可以将这个物体啊斜着摆放，然后在这个支架的底部啊是有2个旋钮的，我们来调整其中一个旋钮，调整最下面这个旋钮就可以将我们的主机斜过来，然后我们再来对焦调整，这样我们就可以雕刻较大尺寸的物体了。哇，雕刻完成了，我们来看一下雕刻的效果。可以看到雕得非常的精细啊，但是在右侧这个区域啊，并没有雕刻出来，有可能我摆放的时候啊，这个平板并没有放好。但是像 iPad 这种较大平面的物体啊，其实它还有一种雕刻方式会更加的好用。我们先将它还原，还原之后，我们将这个小底板呢拿下来，然后将我们 iPad 啊直接平放到桌面上，然后这样子啊，我们也可以实现雕刻。好，雕刻完成了。对比上面这一半来说啊，下面这个部分全部都雕刻出来了，而且特别精细。这样我们就可以拿着它去各种地方进行雕刻啊，特别的便携。这也是激光啄木鸟的优势之一。我现在来到了 3D 打印机旁边，我们试着啊，在这个 3D 打印机这个地方来雕一个文字，来看一下效果。好，大概就是这个位置。雕刻完成了，我晕了，应该将这个文字啊放一个方向，我忘记放了，结果现在这个文字雕反了。可以看到雕刻的质量也是非常不错的，由于是激光雕刻啊，我们怎么戳它也不会掉。雕刻反了不要紧，再雕刻一个就可以了嘛。我这里还有另外一台 3D 打印机啊，也可以在它上面进行雕刻，它这里也是金属的。哇，雕刻完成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相当的可以啊。我们在这里啊还可以雕刻一些文字。简直就是完美，非常不错啊！这样我们这台 3D 打印机啊，也有属于自己的专属 logo 了。不得不说，激光啄木鸟它的体积真的非常小巧，我们可以带着它去各种地方进行雕刻。而如果我们要雕刻这种圆柱体啊，就需要专业版提供的这个自动双滚轴旋转模块。我们现在来雕刻一下，这个 logo 对应着我们底板的 logo， 给它放在这里，然后我们接入新的电源线。随后我们在激光啄木鸟 App 里面选择模式设定，将第3轴打勾，并且选择这个圆柱模式。老规矩，我们还是先调整对焦距离。接下来我们选择一个要雕刻的图案，然后旋转一下它的方向。我们来设置一个它的雕刻长度。我们点击这个开始预览，点击开始预览之后，我们点击这个滚动预览，可以看到我们机器正在旋转了。这样我们可以知道啊大概要雕刻哪个位置，然后来进行调整。好，我把它简单调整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开始雕刻。好了，雕刻完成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效果，非常的不错啊！这样我们也可以在圆柱物体上实现雕刻。接下来我再来多雕刻一些图案。来看一下我都雕刻了哪些物品。我们可以在圆柱物品上很好的雕刻这些图片，可以看到效果非常的好啊，特别的精细。也可以在上面很好的雕刻文字，打造属于自己的专属 logo。更可以在上面雕刻各种个性化的图案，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我也在我的小耳机上面雕刻了我的头像，还有我的个人签名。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是不是非常的炫酷？而且啄木鸟3代在雕刻塑料的表现上啊，尤其惊艳了。可以看到这匹马特别精细啊。不得不说，有了啄木鸟3代之后啊，可以给我们的家庭带来更多的乐趣。用它，我们可以实现更多个性化的玩法。我们将雕刻的物品用来送朋友，自己用都是非常合适的。如果您也想体验激光雕刻带来的乐趣，那么啄木鸟3代将是最合适的选择。好了，这就是本视频的全部内容。有任何问题，欢迎评论区交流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